Hello， 各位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我是赖老 P 哥，咱们又见面了。本期视频保养的这张显卡是来自于盈通街的4070 Super 花架。兄弟们，准备保养前先看一下粉丝兄弟的描述，上图。这张显卡呢，咱们粉丝兄弟描述，温度已经干到了84度，不用想了，这个热点温度已经破100了。风扇很吵啊，兄弟这个描述，这个风扇刚才 P 哥测试了一下，也有点异响。40系的显卡又是一张风扇异响、热点温度高的。那么就接下来跟随 P 哥镜头，咱们一起为这张显卡做一个深度的清理以及大保养，看一下 P 哥把它整备保养完成之后，温度能维持到一个多少度，以及风扇异响能否解决。好，各位小伙伴们，咱们用了点时间，已经把咱们本期视频这张显卡给完全的打开了，可以看一下内部的整体情况。散热器依旧是那么的大， PCU 板依旧还是那么的小啊。这张显卡的导热材料咱们一定要保留好，等一下重新剪裁新的导热材料，再进行一个贴合。可以看一下这个硅脂，40系的显卡啊，这个硅脂也不知道为啥就是撕掉这么快。等一下呢，咱们就一下解决，直接换上霍尼韦尔的 PTM7950芯片片。接下来咱们就深度清理这张显卡。
下来给咱们本期视频这张显卡更换6颗高速的进行轴承，一次性解决风扇异响问题。好，兄弟们，风扇异响问题一次性解决。风扇声音非常的安静。各位小伙伴们，咱们本期视频这张花架的4070 Super 经过皮革的整备保养之后，目前的话也是正在上级跑测试，风扇非常的安静，灯光全部正常，兄弟们可以听下原声。这张显卡的风扇问题解决了，温度问题也解决了，烤机现在来到了14分钟，马上15分钟，最高温度是63度、64度，热点温度呢也是下降到了一个73度、74度，风扇参数只有35%，压力测动功率99.1%。这张显卡也是给咱们这位粉丝兄弟圆满的完成任务。好，兄弟们，咱们老规矩，显卡整备保养完成之后，亲手宝藏给咱们这位粉丝兄弟安排上啊。这个40系的显卡风扇异响，包括热点温度高，好像是通病了。这张显卡呢也是完美的解决。显卡整备保养就找皮哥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